大家好，今天要为您介绍 RV500 操作。首先开启右边的总电源，然后打开面板上的 On， 稍等它开启。OK， 当出现 KVMS 数值时，代表开机完成。首先点选并触种类，选择并触体重。由于体重为偶数二进位，若体重为17，仅设定为18公斤。设定完体重后，点选拍摄部位，就会自动带出摄影条件。这个地方可以选择 DVLA， 如果为非犬猫的小动物，请点选 Bird， 然后选择体型，提供大、中、小做选择。当我们把刚才的设定动作都完成之后，接着调整摄影摆位。这边是 collimator， 放大或缩小曝光的范围，从这边操控。再来，我们的 X 光可以左右各调整30度。这边有一个固定的锁头，松开后可以开始调整角度。当角度调整好之后，再予以固定并锁紧。此时一切就绪。要曝光前，请留意 X 光室的门有确实关闭，才能让整个回路讯号接通。然后按压操作开关，会出现绿色圈圈，表示拍摄完成。